我其实不太确定该从哪说起。每次做这种视频，我都会想，屏幕那边的人今天到底经历了什么？是加班到很晚，连晚饭都没吃？是跟谁吵了一架，到现在还在想那句话该怎么说？还是什么都没发生，就是突然觉得好累，那种说不清楚的累。所以你打开了一个视频，里面有只猫，外面有雨，你就想挂在这里就好，不用思考，不用回应任何人。没关系，我也不会说太多，就是陪你一会儿。你看它，窗外下了好久的雨，它就在窗台上趴了那么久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过这种经历，回到家有一只活的东西在等你，不是等你说什么，不是等你带什么回来，就是单纯的等。他听到钥匙转动的声音，耳朵会先动一下，然后才慢慢抬头，好像在说，哦，回来了，那我继续睡了。我有时候觉得被等待是一件很奢侈的事情。你知道这个世界上不是每个人都有人等的，但猫会等。它不懂你在外面经历了什么，不懂什么叫甲方，什么叫 KPI， 什么叫再改改，但它懂一件事，你不在，然后你回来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也许简单才是我们最需要的。听，这是他说没关系的方式，不是喵喵叫，不是蹭你，是这种低沉的、震动的，像一个不会停的拥抱。科学上说，猫咪的呼噜频率在20到140赫兹，刚好能缓解焦虑，降低压力。但我觉得它就是想说，你在就好。你听到了吗？这种嗡嗡嗡的声音，猫咪的呼噜。我以前看过一个研究，说猫咪呼噜的频率在20到140赫兹之间，刚好可以缓解人的焦虑，降低血压，甚至对骨骼愈合都有帮助。你看，连科学都在说，它真的在治愈你。但我更愿意相信另一件事，我觉得猫咪呼噜不是因为开心，不是，是因为它在跟自己说，我安全，我在这里，现在，没事儿。然后它把这个频率传给你，像一个不需要插电的振动仪，像一个活着的白噪音机器。你有没发现，当猫趴在你身上呼噜的时候，你的呼吸会不自觉变慢，你的心跳会跟着那个频率降下来。不是因为它做了什么，是因为它什么都没做，它只是在这就够了。有时候我觉得我们需要的不是解决方案，不是你应该怎么做，不是明天会更好，我们需要的就是一个活物在你旁边发出舒服的声音，告诉你现在不需要做任何事。你看它在看你，你知道吗？猫咪只有在感到完全安全的时候才会慢慢眨眼。动物行为学家管这个叫猫式亲吻。它不会说话，但它用眨眼告诉你，我对你没有防备，我和你在一起是安全的。你被这样看过吗？不是被审视，不是被评价，不是被期待，就是被安静地看着。很多人一辈子都在被要求要更好，要更努力，要更懂事，但在猫眼里，你不需要更好，你就是你，一个会喂它的人，一个会摸它下巴的人，一个有时候会坐在那里发呆的人，这就够了。它不会因为你今天没赚到钱就不理你，不会因为你说了什么不该说的话就讨厌你，它甚至不在乎你今天的情绪是好的还是坏的，它只在乎
你在这个房间里，你的手是暖的，你的呼吸他听得到，这就是他要的全部。你有没有发现，猫特别擅长做没有意义的事？它会花5分钟，只是看着一只飞虫，它会用爪子拨一个纸团，拨到沙发底下，然后忘了，它会舔一口水，停下来，看看窗外，再舔一口。没有目的，没有 KPI， 没有。然后呢？你想想，你多久没有做一件没有意义的事了？你做的每件事好像都要有一个结果，要有效率，要有产出，但猫不这样，它活着就是目的本身。我觉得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看猫会觉得治愈，因为它活成了我们不敢活的样子。它不赶时间，它不等谁，它不焦虑未来，它在做的事就是此时此刻。水是此时此刻的，窗外的雨是此时此刻的，你的手是此时此刻的。我们总是活在过去或者未来，后悔昨天的事，担心明天的事，但猫不，猫只活在现在，而现在刚好有你在。你看它睡成什么样了，肚子露出来，这是猫最脆弱的地方。在野外，猫绝对不会把肚子露出来，因为那是要害。但它现在就这样瘫着，四肢随便放，头垂在猫窝外面，下巴悬空。你知道这叫什么吗？信任，完全的，毫无保留的信任。它相信这个房间是安全的，你是安全的，它不需要防备任何人。我有时候会想，我们上一次这样信任一个人是什么时候？毫无保留地露出自己的脆弱，不怕被伤害，不怕被嘲笑。猫可以，人好像越来越难了。但你看它睡得那么香，你会觉得，也许信任没有那么难，也许只是需要一个人，一个不会伤害你的人，一只猫。也许今晚你也可以试着把肚子露出来，不是真的把衣服掀开，是把你的脆弱摊在这个房间里。没有人会笑你，猫不会，雨不会，我也不会。凌晨1点多，我猜你还没睡，也许是因为睡不着，也许是不想睡，也许你就是喜欢深夜，喜欢这种全世界都睡了，只有你还醒着的感觉。你知道猫也是这样的吗？它们不是整夜睡，它们是睡一会儿，醒一会儿，再睡一会儿。所以凌晨的时候，它可能醒着，它去喝水，它看你一眼，它又趴回去，就好像在说，你醒着啊，我也是，那陪你一会儿。有时候我觉得深夜的陪伴不需要说话，不需要问你怎么还不睡，不需要说早点休息，只需要知道这个世界上还有另一个活物醒着，和你共享同一段时间，同一盏灯，同一场雨，你就不会觉得那么孤单。猫不懂深夜，不懂为什么你还不关灯，不懂你在想什么，但它醒着，这就够了。你动了一下，对吧？你只是稍微动了一下，但它感觉到了，它走过来，用头蹭你，把整个身体的重量压在你身上。你知道猫为什么会这样吗？因为它想告诉你，我在这里，
有时候，人需要的不是解决问题，不是建议，不是安慰的话，人需要的就是一点重量，一点活着的、温暖的、会呼噜的重量，压在你身上，让你感觉到你不是一个人。他蹭你的时候，可能还会踩奶，就是前爪一下一下按，那是他小时候吃奶时留下的习惯，踩在妈妈身上，奶水才会出来，所以踩奶代表着安全感。他把你当成妈妈了，不是因为你能喂他，是因为你让他觉得安全。你让他觉得安全，这件事很珍贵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世界上能让另一个生命觉得安全的人不多，你是其中一个，至少在他眼里，你是。你看光在动，从这头挪到那头，猫也跟着动，它不是在追光，它是在等光来找它。它知道光会来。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有时候不是你要去够什么东西，而是好的东西会来找你，只是你等了很久，它还没来。但猫不急，它趴在光斑旁边，闭着眼睛，偶尔睁开看一眼，好像在说不急，它会来的。然后光来了，整只猫都被橘色笼罩，它没有去追，它只是在原地等。有时候我觉得我们也应该学猫，不用那么用力，不用那么着急，好的事情会来的，可能不是今天，可能不是明天，但它会来。在那之前，你可以先趴在光旁边等一等。雨又大了，玻璃起雾了，它用爪子在雾气上画了一道，然后就看着雨往下流。它在想什么吗？也许没有，它只是在看。我们好像很久没有只是看了，看雨，看云，看一只猫。我们总是在做，在赶，在想，但猫不，它看雨就只是看雨，雨没有要停的意思，它也没有要雨停的意思。它接受雨在下，接受自己帮不上忙，接受就是这样。你知道接受就是这样有多难吗？我们总想改变，总想控制，总想让事情按照我们的想法来，但雨不听你的，猫不听你的，生活也不听你的，你只能看着它下，然后允许自己低落，不用非要坚强，不用非要笑，不用非要没关系。你可以像雨一样一直下也没关系，因为雨会停的，就算你不逼它停，它也会停的。它困了，你看它的眼睛一点一点变小，像有人把音量慢慢调低，睁眼的时间越来越短，闭眼的时间越来越长，最后闭上了。人的困意也是这样来的，不是突然的，是一点一点的。先是眼皮变重，然后是呼吸变慢，然后是不想动了。但你有时候会抗拒这个困意，你会想再刷一会儿，还有一个视频没看完，明天又要上班了，我不想睡。你不想结束这一天，因为这一天好像不属于你。白天属于工作，晚上属于手机，只有睡着之后的几个小时才属于自己。但猫不这样想，它困了就睡，没有挣扎，没有再等一下，因为它知道明天还在，太阳还在，你也还在，所以可以睡了。
你看它找到位置了，先在窝里转了几圈，踩了几下，然后沉下去了，像一块石头沉进湖底，慢慢的，安安静静的，没有挣扎。你今晚也可以这样沉下去，不是沉进水里，是沉进床里，让床接住你，让被子包住你，不用想明天的事，明天再说，今天已经结束了，不管今天发生了什么，都已经过去了。你不需要在睡前再把今天复盘一遍，不需要想如果当时怎样就好了，不需要，因为已经过去了。猫不会想今天那根猫条我应该吃慢一点的，它不会，它只会睡。雨好像小了，你看窗上的水珠流得很慢，像不舍得走。雨会停的，不管多大的雨都会停，就像今天的难过也会停的。不是因为你做了什么，是因为时间会带走它，就像它带来的时候一样，悄悄地来，悄悄地走。你不需要加速这个过程，你只需要等雨停，等天亮，等你准备好睁开眼睛。猫在等你，它不急，它睡得很香，因为它知道你会等它醒。同样的，你也可以等自己慢慢好起来，不用明天就好，不用下周就好，慢慢来，像雨停一样，慢慢来。它还在呼噜，你可能已经听不太清楚了，因为它越来越小声，越来越慢，像一首歌，唱到最后只剩尾音。我喜欢这个时候，不是高潮，不是开头，是结尾之前那一段安静的将要结束但又还没结束的时候，一切都慢下来了，呼吸，心跳，时间，你可以在这里停一下，不需要前进，不需要后退，就是停，像猫一样停在现在。现在很安全，现在很暖，现在有人在陪你。虽然那个人可能不知道你的名字，不知道你在哪个城市，不知道你今天经历了什么，但那个人在，那只猫也在。这大概就是深夜治愈视频的意义吧，不是解决问题，不是给你答案，只是告诉你，你不是一个人，在凌晨的这个时刻，在世界的某个角落，有人醒着，有猫醒着，陪着你。好了，雨差不多停了，猫也睡了，你也该睡了，不用马上关掉视频，它可以继续放着，呼噜声可以陪你到天亮。我不说明天会更好，因为我不知道明天会不会更好，但我可以说，明天猫还会在窗台上等你。雨如果不下，太阳可能会出来，你如果还觉得累，可以再躺一会儿，都可以。晚安，小满说。晚安，好梦。